我的 Salomon 的头发，好像2个牛角一样，好笑，美不美？看我的魅力，这边检查皮肤。Give a peace， 感谢赞美主啊！今天魅力总算自由了 ，OK？ 啊，有啦，自由了啦，厉害了啦！好，下次跟我的新的发型，跟阿魅力一起拍照。感谢主啊，跟我的 Salomon 头发拍照。OK， 妹了不起，美丽的70岁，我是美丽的60岁。OK。拍照做纪念，哎呦，很美的！你看你今天苹果肌，有没有发现？没有，你的相机拍照没？没有，上次你拍苹果肌没有这样高了，这次拍很高。你看我的额没有你的高。你拍了没有？拍了，你看再拍了，笑笑一下。你在录啊？啊，我看不到了。哦，你笑一下。啊，因为每次我要这样拍，我才拿照片，我看不到了。哦，啊 ，OK， 你自己要在镜头里面笑一笑，美不美？哦，这个发型没有这样美哦 ，Salomon 的不像了。对，你要想头高一点，你头高上去一下。啊，你要这样啊，这样比较好看，不要太低太低，你这边太瘦了，拿到你的笑容。OK， 感谢主啊 ，God bless。感恩的一天，今天来洗脸的那就是魅力小姐。今天呢是7月24号，感谢主。看这个新的 hairstyle， 魅力说不是很好看，我的 Salomon 的。它血没有了。